听说没人能借你十张，我觉得我可以。你谁呀？马永贞。要不这样子，在这根烟熄灭之前，你不输的话，这笔货就是你的。说罢，上海滩老大龙七与马永贞大打出手，双方出拳迅猛，互不相让。只见龙七步步紧逼，拳脚相加，而马永贞则在防守的同时试探对方招式。两人从门外缠斗进宿舍，眼看时间紧迫，龙七果断甩出床上熟睡的无辜群众，朝马永贞砸去。会死人的！意识到自己不讲武德，龙七赤手空拳上阵，对马永贞再次发起进攻。而马永贞并不与之对战，而是不断躲避，试图摸清龙七身手。双方从宿舍一直打到门外。随着时间流逝，马永贞已经掌握了龙七的怪力招，火速出拳与之对战。双方一阵对轰后，龙七出脚将马永贞踢倒，而马永贞则一个鲤鱼打挺起身，再次与之缠斗。此时地上的香烟即将燃尽，双方的对战也进入白热化。棋逢对手，两人打得酣畅淋漓，一时胜负难分。就在这时，龙七蓄力轰出一拳，香烟也随之燃尽。马永贞十分讲武德的不再出招。你干嘛停手？烟已经灭了，货是我的。龙七听了这话不禁发笑，觉得马永贞不知天高地厚。他身为手握上海滩半壁江山的霸主，岂会轻易被马永贞一个喽啰打死？殊不知马永贞在方才对战中一直留手，生怕打出人命。因为他天赋异禀，右臂从小力大无穷，在村子里每次打架都会有人因他重伤，时间久了便被村子所不容。母亲无奈之下只能将他送到上海，并给了他一个带铃铛的玉镯，想让铃声来提醒他切勿冲动。马永贞满口答应，随后便乘船去投奔在上海的老乡。他们住在贫民窟里，吃伙夫铁叔做的大锅饭。为了生存下去，马永贞随老乡去码头做苦力，日子一天天好起来。可谁知老乡竟动了歪心思，偷了码头价值不菲的茶叶，想趁机发一笔横财，送女儿去香港读书。这件事很快被码头管事发现，带人杀进贫民窟，威胁众人把茶叶交出来。说罢便要用斧头砍死老乡的女儿。马永贞大怒，冲上前要与之拼命。关键时刻，铁叔出手，用马勺将斧头击飞，并用一招牵制住即将动手的两人。对着女人小孩亮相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话音刚落，被铁叔打飞的斧头砍断了一旁的大树，足可见铁叔身手不凡。管事的见惹不起，便落荒而逃。马永贞不明白，一包茶叶而已，哪里值得要人性命？于是便带着茶叶前来质问码头管事。谁知对方竟二话不说，命令手下动手。可还没等出招，就被马永贞踢倒。管事见此情景，摔杯为号。下一秒，所有的手下冲上前，对马永贞展开围攻。为了不伤人性命，马永贞收敛力气，使出腿功灵活应对。不过片刻之间，就将所有手下踢晕。管事趁机想偷袭，结果被马永贞发现，反手将其制服。眼看打不过，管事才说出实情。原来所谓的茶叶其实是鸦片。得知此事，马永贞立刻将货交给了巡捕房。殊不知这批鸦片背后的牵连甚广，有日本人，还有上海滩的地头蛇斧头帮参与其中，就连巡捕房也对他们没有办法，只能任由他们将鸦片带走。另一边，一个叫龙七的人出现，他原本也是出身贫民窟，后来凭借自己的拳头一拳一拳打下了半个上海滩。为了扩大自己的势力，他盯上了声势浩大的斧头帮，并要挑战四巨头之一的陈爷。为此他只身来到陈爷经营的舞厅三重天。在这个烟没灭之前，你不死的话，我就继续让你做三重天的老板。说罢龙七挽起袖子上前与陈爷对战。只见陈爷率先动手，出掌直取龙七要害，结果却被龙七反手牵制，一招折断其胳膊，随后又被一拳击飞。陈爷落地同时抽出两把短刀，却被龙七巧妙打落，一拳打中腹部后甩向空中。落地时龙七一刀刺向其胸膛。就这样，斧头帮四大巨头之一的陈爷当场惨死。从今天起，这里就属于我龙七的，往后不叫三重天，叫七重天，有没有人反对啊？见识到刚才龙七的实力，眼下谁还敢反对？只能任由他占领这里。而他也趁势对斧头帮放下狠话，以后整个上海滩以七重天为分界，一半归龙七，一半归斧头帮。如果斧头帮不服，那就以拳头说话。斧头帮自然心有不服，得知陈爷已死后，剩下三巨头便商议要铲除龙七，重新夺回权力。而此时龙七得到鸦片的消息，一直看日本人不爽的他决定出手将货拦住。不成想他刚带人赶到，就看到马永贞将送货的人全部打倒。这笔货你也想要？要。龙七提出两人公平对决，按照他的老规矩，一根烟的时间里，如果马永贞不被他打死，那么货就归马永贞。说罢两人展开对决，
龙七紧紧把握对战节奏，持续输出，而马永贞十分谨慎，躲避攻击的同时揣摩龙七的招式。随着时间流逝，马永贞逐渐找到应敌之策，主动发起攻击，招式密集，令人防不胜防。就在二人的对战进入白热化时，一根烟燃尽，马永贞丝毫无伤。按照约定，龙七将整车鸦片让给马永贞，同时对他的身手和魄力感到敬佩。可谁知马永贞没有常识，竟将整车鸦片放火烧掉，此举惹得龙七大笑。鸦片怎么能用火烧呢？这是用石灰水。马永贞火烧鸦片的举动让他一夜成名，也让他成功丢了码头的工作。走投无路之下，他带着几个工友前来七重天，投奔龙七，想谋个打杂的活计。龙七十分高兴，他本就欣赏马永贞，如今有机会共事，岂会轻易错过？于是立刻拉着马永贞上台，向众人宣布以后马永贞就是他的亲兄弟。就在这时，台下的看客给龙七喜欢的歌女点烟，此举引起了他的醋意，于是他下台搬了把椅子坐在两人身边。往后所有的男人不能帮这个女人点烟，除了我。此举让歌女在众人面前出尽风头，一夜过后变成了龙七的女人。与此同时，马永贞和龙七成为兄弟的消息登上报纸头版，被称为黑白联手，每月两块大洋的收入也让他的生活逐渐改善。可他不忘初心，白天在七重天打杂，到了晚上仍旧回到铁叔的贫民窟过夜，因为马永贞喜欢上了铁叔的女儿铁菊。这段时间里，他和龙七的相处也是越发默契，两人时常在七重天切磋武功，每次都是不分胜负，时间久了便成为了无话不谈的好友。龙七劝马永贞干脆加入黑社会，两人一起打拼，成为整个上海的老大，可却被马永贞一口回绝，因为他出门前母亲给他立下的规矩便是永远不许他参与黑社会。龙七明白马永贞的难言之隐，于是不再相劝。两人本以为可以一直过如今这样的快活日子，不成想意外说来就来。这天日本商会的会长桥本前来拜访龙七，想与他谈一笔合作。龙七早就对日本的侵略感到不满，自然没有给对方面子，直言自己绝不做汉奸，结果碰了一鼻子灰的桥本转头就去斧头帮与三大巨头商议，要将龙七彻底铲除。而他们所做的第一步就是找到马永贞，让马永贞替他们杀掉龙七。夜里马永贞回到贫民窟，还没等进门就被铁叔带到斧头帮总部与三巨头谈判。原来铁叔原本是斧头帮的老大，因为厌倦江湖的尔虞我诈才退隐成为伙夫，因为知道女儿铁菊与马永贞两情相悦，不忍拆散鸳鸯，这才再次出山保护马永贞不被斧头帮利用。可三巨头却不打算轻易放过马永贞。中国有句俗话，识时务者为俊杰，跟他们合作多少都会有好处。斧头帮老大以为只要给马永贞足够的利益，他就会按斧头帮的指令做事，结果马永贞毫不犹豫地拒绝，并且痛骂斧头帮出卖同胞尊严，是走狗汉奸。老大听闻此言大怒，让马永贞小心说话，免得祸及身边人。可马永贞丝毫不怂，称自己只有赤条条的一个人，要杀要剐随便。不成想这话刚说到一半就被铁叔打断。他的事就是我的事，马永贞是我女婿，今晚最后一班船之前他就会离开上海。铁叔以为凭他从前的身份就能保住马永贞，让他顺利逃过一劫，殊不知三巨头表面上放他们离开，实际背地里已经布下天罗地网。另一边，龙七拿着歌女送他的钢笔在文件上签字，结果写到一半一根毒针从笔中弹出，刺中他的手指。原来歌女受制于斧头帮，早就接下任务要暗中杀龙七，与此同时手下撒出毒粉正要动手，歌女于心不忍火速上前拦住，龙七也趁机上前乱拳将手下打死。可危机才刚刚开始，龙七此时已经毒发，而身旁的小弟都被斧头帮收买，一拥而上对他展开追杀。与此同时，马永贞来到七重天与龙七道别，结果刚进门就看到龙七从高处摔落，杀手也同时追来。马永贞见此情景，立刻明白眼下处境，几脚下去便将追杀而来的凶手一一解决，随后带着龙七火速逃跑。不料两人到达一扇铁门时，龙七却突然将马永贞关进门里，自己独自面对杀手。快点离开上海，好好的活下去。龙七知道马永贞不愿参与黑社会，为了不让马永贞手上沾血，他拖着毒发的身体应对杀手的围攻。马永贞在门外心急如焚，可却无论如何都破不开面前的铁门，只能眼睁睁地看着龙七被一刀刀残忍杀害。贫民窟里，铁叔为躲避斧头帮要带着所有人一起离开，不料这时斧头帮派人追杀过来，铁叔一马当先冲到前面挥动重拳将对方一一打倒。铁菊也不含糊，抄起长棍利落发起攻击，父女二人以一敌十，丝毫不落下风。谁知这时后方的日本忍者扔出流星镖发起偷袭，铁叔为保护铁菊躲闪不及被击中，下一秒忍者冲杀而来，以极快的速度将铁叔逼到墙角，随
随后用手中长叉将铁叔当场刺死。弥留之际，铁叔看到铁局被这些人掳走，可也已经无能为力。等马永贞赶到时，贫民窟只剩下满地尸体，一夜之间失去了两个重要的人，他悲痛万分，立刻跑到斧头帮总部，二话不说便将门口的看守打飞。面对来势汹汹的手下，更是丝毫不怂，一拳一个。此时的他不再留手，挥舞重拳要将每一个阻拦他的人置于死地。其中一个不要命的手下出拳与马永贞对轰，结果仅仅一招便全身筋骨断裂。斧头帮三大巨头见状一拥而上，个个手持短斧对马永贞展开围攻。只见马永贞不慌不忙，灵活躲闪的同时趁机夺走武器，随后轻松利落解决两人。这时杀死铁叔的忍者出现，安琪是不是你放的？见忍者不说话，马永贞毫不犹豫放出流星镖。忍者闪身躲过后上前与马永贞展开对战，双方身手灵敏，出拳速度快到惊人，一连对轰上百拳都未分出胜负。忍者见状拿出长叉想故技重施，双叉在对方手中异常灵活，手无寸铁的马永贞被打得节节败退。就在这时，他抓住凳腿当作武器，才暂时抵挡住对方迅猛的攻击。缠斗过程中，马永贞抓紧时机抓住忍者的双叉，随后一头将对方撞飞。忍者武器脱手起身再次与马永贞对拳，可却不再占优势，重拳之下很快不敌。眼看对方战力即将耗尽，马永贞蓄力打出致命一击，在对方踢腿之时重击脚底，将对方全身筋骨折断。就在这时，一群武士冲杀过来，区区几人远不是马永贞的对手。可不料就在他们缠斗之时，忍者却在身后想要发起偷袭。关键时刻，铁局挣脱束缚，甩出九节鞭刺入对方手背，将动作打断。马永贞这才反应过来，果断上前一拳打爆忍者膀胱，送其归西。将喽啰全部杀死后，马永贞走上楼与真正的幕后老大桥本对峙。此时的桥本十分得意，还在试图用利益收买马永贞。我的计划不出动我，意识到马永贞不会为他所用，桥本当场翻脸，抽出武士刀朝马永贞砍去。其刀法精妙，刀刃锋利，不过片刻就将马永贞砍到满身伤痕，只能不断利用走位躲避。此时的马永贞已经愤怒到极点，想起龙七和铁叔的死状，他化悲痛为力量，抱着必死的决心迎向桥本的刀尖。在被贯穿胸膛后，忍痛使出全力一拳将桥本打进身后的铜像中，就此殒命。而他手上一直提醒他克制的手镯也随之断裂。一场恶战结束，马永贞终于报仇雪恨，与铁局相互搀扶走出斧头帮。巡捕房在此已经等待多时，铁局心中虽万般不舍，可马永贞必须为他杀人的行为接受惩罚。我要你完完整整的。两人在即将分别之际终于相互袒露了心声。马永贞将手镯上的铃铛交给铁局作为两人的定情信物，随后便毅然决然地前去自首。而铁局失去了至亲之人，与挚爱之人也将不得相见，他独自站在偌大的上海街头，从此刻开始等待与马永贞重逢的那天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我们下期再见。